好，开始。你要洗鱼饼啊？这个是老棍儿的桶啊。找过。把练的鱼饼了都。看到吃对面的比较大了。没有噻，有一个山顶路，把它面都不用的呀，那些都弄个冰的油啊，这样子才玩儿。啊，他刚才已经把那小孩的已经翻了完鱼饼的，已经到车腿子已经翻了很久了，到车腿子。这个基本的应该跟我服务应该一样。这3棍吃棍要再3人嘛？你拿的多一边呐？要多给点。10股的？那我不有10股的。
一点的。别没插哟。哎，他这滚子这个吸管挺黏的。工业个的，木的。我来搞的是滚子搞个做做奶奶。我搞的木的不错，我那个煎糊的嘞，这上有这些糊嘞，这些糊了大要别这个。有点对头了。